你好，想弄点啥？你好，老板，我几个那里老东西，你看看，老钱，是老钱。这钱我估计你没花过吧？我见过，我没有花过是真的，因为我从我记事开始就已经不花这些钱了。对，这都放待了100多年了，吧？这钱，百十年倒不至于，这个是你看60年的，这第三代人民币。反正这是在俺家用，哇，还在了。这个时间长了，对，这是民国的呀，我一这千两元、个，这两五百个，元。这两个我都没有见过。你想放到现在了，你这东西是老的，对一呀、点都不假，啊，对呀、啊，人家都新的。说你专门收这些古董嘞，我几个拿来你看看，新的，你拿回去吧。哪会拿来？我几个来找你都是给我看看值几个钱儿，想换钱，对，想换钱，不是你这钱太破了，那烂，这。你看烂的跟啥一样了，这，都没人要了，你拿回去吧，他再烂，他拿回得家有个吧。数儿，啥有个数？你得你估意个思数儿，啊？你意思就是他能都值顶多少1块钱，钱？对，他得顶，他顶1000也得顶啊。不是，主要是啥吧？你这钱太烂了。这不烂，这只是有点软了，不不是，烂。你看一个都扶着破的都破了，破的不成样子了。你你给，光说大数，你就我今天我就给你收回来，啊。人家不好出手啊。这么破破烂烂的，谁要？你光说大数，新鲜是卖给你，都已经破烂才来上你这来叫你看来，知道不？破烂才成 糊涂嘛。就非得出手，啊，非得卖，对，给个价。对，看你给我多少钱。我要给你给的少了，马上你又生气，还不如你拿回家呢。你给我说，我心里我得有数。啊？我既然来了，也不知道这到底顶多少钱价值，那我不是白来了吗？反正到底能给我多少钱？不是，你这真的是不值钱，不值钱。你别说了，你都给我个价，我几个我都不拿走了。我大老远从农村跑到这几十里地。哎，你要是这样说的话，我给你出个价，你别嫌少。你要嫌少的话，你就拿回去，行吧？走，你给我我出个给价。你这么多就是烂钱，我给你拿100块钱。这也值100块钱吗？对，这天价。天了不行。天不了了。对，要不然你拿回去吧，100块钱我也不想要。你看见你亏的给刘都斌破破烂烂的。这给你吧。你别先亏了，我亏点吧。哎，就这，我弄不好，我就放砸手里了。咦，你没人赚了，要，我也没人不知要。道。跟你说，啊，你赚了，我也不知道。你要我说，你这你看100多年了，你拿回去自己放着多好。我不拿，我再放楼，再给我砸了100块钱也没有了。那行，给你吧，给你那吧。行，那行，那我就留着了，好，好吧？好，谢谢啊，老板。